这两天火爆网络的一辆家用轿车头顶整个楼梯的视频，原来是加拿大安大略省密西沙加市地区的一位22岁女司机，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倒车，不小心把别人家的楼梯撞掉了，不偏不倚架在了自己的小车上。女司机急着办事儿，干脆顶着楼梯上高速，被网友拍摄点赞。警方在2公里开外将其截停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8月29号周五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加拿大劳动节长周末又悄悄地回来了，不仅仅标志着夏天的结束，也标志着长长的暑假的结束，孩子们要回学校了。劳动节假期是加拿大联邦重要的节日，很多省为了保护劳动者的权益，特别规定这一天不可以上班，就像圣诞节一样重要，每个人都要得到充分的休息。所以很多人趁着这个周五休假，一直到下周二再回来。联邦各省以及多数城市的服务机构将在周一关门，银行和邮政也暂停营业，很多购物中心和商店也会关门歇业或者提前关门，公共交通将会缩减运营服务时间。据央视网报道，2025中国国际大数据产业博览会于贵州贵阳开幕。本届数博会以数据产业动能智企发展新篇为主题，将举办26场交流活动和34场系列特色活动，1.6万余名嘉宾注册参会，375家中外企业参展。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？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惬意舒适的空调解决方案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，预约一个清凉的夏天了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